县府公务处人员向县长来简报，水里乡中山路 M 管线雨水下水道改善工程计划案，预计以将近5000万的经费，全面换新500多公尺的雨水下水道，增加集水井等设备，解决水里中山路下大雨就会淹水的灾情。因为每次下大雨啊，那中山路一段的，尤其代表会那个前面哦，都会淹水淹得很严重啊。啊，所以我们县政府有建于此哈，啊，所以特地啊向我们营建署啊。来争取下水道的改善工程，那么今年啊，我们积极的争取啊，已经，内政部营建署啊，已经核准了将近4900多万年了，我们县政府还要配合891万哦。来配合这个工程的配合款。水里乡中山路是当地的重要交通要道，更是游客以及居民必经的重要道路。每逢下大雨就会淹水，除了造成灾情以外，交通也会打结。那经由地方向着咱南投县政府、咱林民镇县长来做一个陈情啊，县长呢也非常认真，向着咱中央政府掏着4500万要来施设，消费伫遮代替咱地方。来感谢到咱林民镇县长，吼，经过这个县政府的团队。啊，因为这个全长总共500多米哦，工作期限将近要1年的时间哦，希望说包商哦，在整个工程进行之中，除了要注意人车来往的安全以外，也尽量不要影响到哈我们所有商家做生意的权益哈。在县府向营建署极力争取下，水里乡中山路的雨水下水道改善工程预定8月中旬会动工，需要施工大约1年的时间。议员们也希望借此能够解决中山路长久以来的淹水问题。记者邱平义水里采访报道。